美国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中国不仅诞生了 DeepSeek， 连 AI 底层逻辑也已经脱离欧美的掌控。美国主要将 AI 用在服务上，写文章、做数据分析、科研之类的，其他的是次要的。按照以往的技术迭代规律，其他国家也应该跟着美国这么做，但偏偏出现了中国。中国不仅要写实作画搞服务，还要将 AI 全面应用在工业上，在各个行业搞产业赋能和升级。什么是产业升级？打个比方，就好比你经常去一家普通烧烤摊，突然有一天老板换成了机器人，烤肉用上了新鲜的，口味竟然完全和你喜欢的一样。抬头一看，就连啤酒都控制在你最喜欢的温度。原来人家已经用上了大数据和人工智能，分析了每个老客户的口味。这就是产业升级。 AI 也是如此，中国 AI 正在全面改造中国工业，甚至我怀疑一旦中国 AI 在工业上完成布局，印度、越南的工业别说赶超中国，就是连接近都不太可能。